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早早。我们今天来一起玩恐怖游戏 Flicker。游戏的玩法大概是，我们主角在黑暗的森林里独自行走，唯一能给我们提供照明的是手上的一只打火机。可这只打火机并不好使，我们得往复摩擦火石，让打火机保持光亮，否则在黑暗中徘徊的怪物将会找上门来。好啦，让我们闲话少叙，穿好纸尿裤，进入游戏吧。他开始游戏的方式也很有意思诶，听声音的话是摩擦了4次打火机。咱们现在眼前一片黑暗，是要继续摁空格吗？哦，右边有一根黄条儿，咱们点击4次过后就可以点燃火机。只有在明亮状态下，我们似乎才可以往前行走。看样子的话，我们这会儿好像是在一片森林里啊。哇，四周特别的寂静。我们这会儿使用火机的那个摩擦次数是不是增加了？需要点5次才会亮。但这个打火机每次烧灭的好快啊，这应该不是防风火机啊。如果是防风火机的话，就可以一直常亮。有风声。现在开始，咱们需要摩擦6次才能够点亮打火机。搞什么啊？这质量也太差了点吧！不过我们也不知道为什么主角会一个人出现在这样的森林里啊，身上还携带着一个如此破烂的打火机。刚才咱们面前好像有一棵断掉的树枝。还好没有砸到我。这会儿咱们甚至需要摩擦8次，到最后咱们的打火机会不会就直接失效了呀？哎，好像有人！快！打火机！给点力！哦，刚才那个白色面具是只有在黑暗当中才会出现的。所以就需要我们不停的疯狂摁空格。我怎么获得了一块碎片啊 ？Lighter repaired， 这是燃油填充。我们这会儿好像已经走进了一块墓地啊。只有收集到刚才的那块碎片，我们的打火机摩擦次数才会减少。哎呦，地上又开始出现新的物品了，看着好像是一只死掉的兔子。没关系啊，我是四川人啊，爱吃兔子。割掉脑袋，做成麻辣兔头，香惨喽！我是不是听到咯哒声？哎！我的发，好多的蟑螂！刚才趁着黑暗的时候都已经爬到我脸上了。我感觉我们对打火机的依赖是越来越严重了。这会儿还听到了怪物的嘶叫。这墓地好像是从地里突然钻出的呀？难道我们现在所处的不是现实世界？哎呀，又来！快！等等，我打火机怎么点不燃呀？再来！啊！我靠！怎么从现在开始，咱们需要重复摩擦2次才能够把打火机点燃了？这怪物所带来的压迫感也是越来越强了。前方又有一个燃油填充，赶紧过去获取一下。啊，舒服了。但这会儿 BGM 好像也不太对劲了。咱们周边现在除了黑暗以外啥也没有。我们是已经走出了墓地吗？前方多了一扇门，大门为我们敞开，但还是一片漆黑。Hello， 有人吗？我们好像进入了一间屋子，我还能听到风声。
但依旧是漆黑一片。哎，又是他！快！打火机给点力！火机消耗的速度好像也增加了，咱们再不拿燃油填充的话，后面可能就会非常的危险。别笑！谁让你笑啦？闭嘴！所以刚才地上的那一块其实是他的骗局，他就搁那守株待兔呢。前方的大门上写了 exit。我还以为有出口呢。那么以上就是游戏的所有内容了。虽然流程很短吧，但游戏还算是精致。黑暗的恐怖氛围和点亮打火机的玩法确实让我一直很紧张。最后的跳杀把紧绷的神经瞬间释放开来，爽啊，很爽啊！好了，如果大家喜欢，还请3连支持一下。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